大家好，今天主要带来一个咱们灵动车辆充电器与电池如何充电的一个操作说明。今天为大家准备的就是两个电池和一个充电器，电池是它是两种状态，这是一个过放电保护的一个状态，它的灯是不亮的，这一个咱们正常的电池状态，它现在是灯亮，它有输出，这个是电池没有输出，这是我们灵动24伏8安的充电器。接下来我们是先操作我们正常的电池的充电，先把开关拨到向下这个地方，它的指示灯显示绿色，然后我们插入我们的充电头，然后再连上我们的插座，只是我们充电器它的红灯会常亮，然后风扇会响起，此时就在充电正常。然后正常情况下是当它充满之后它会变绿灯，我们把插座拔掉，然后再拔掉，关掉指示灯就行了。接下来我们操作这个保护的电池，先还是按照常规操作把它向下按，插上那个充电器插件，然后插上那个电源输入端插入插座，此时那个充电器红灯常亮，然后风扇响，电池的电源指示灯也亮起来了，此时充电正常。然后充完之后还是照往上一样把这个插座拔掉，关闭电源和这个都先把插座拔掉，关闭电源。